我现在面前站着的可是我这一生最爱的人。我曾自私的希望我能庇护你的人生，让你衣食无忧，但你说过你想自力更生，不要成为我的依附。我想说这一切由你做主，你想进一步海阔天空，我就给你蓝天碧海；你想退一步相夫教子，我就给你温柔的港湾。总之无论你期望什么样的状态，我都无条件的支持。未来还有无数次你要依偎在我一起看朝阳升起，我要抱着你看月沉星移，很多很多次。你愿意吗？今年让我们一起去迎接人生的每次日升月落。今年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如果可以的话，今年大声地告诉他吧。我愿意。 And all along I believed I would find you. Time has brought your heart to me. I loved you for a sad. 一段情要埋藏多少年，一封信要知心要承受多少痛苦的煎熬，才能够彼此完全明了。你应该会明白我的爱，虽然我从未想我对你深切的关怀，为什么你还不能明白？锁了门，关了窗，熄了灯，闭了眼，什么症走掉？看不见，听不着，想不成，摸不到，两个人的依靠。一个人一直够一杯酒一夜，一下子变老。